封神战后干戈未息，生灵涂炭，冤魂遍地，轮回溃散，妖魔四起，四只公草领命下凡，建造出可以回溯时间的圣坛。他们选出一群孩子，赋予其血脉相传的逆梦之力。每当妖魔肆虐，扰乱了轮回的秩序，黑白无常便会找到逆梦师，请他们前去拨乱反正。多年后，祸乱趋近平息，逆梦师却损失惨重，人口凋敝。他们不再参与世事纷争，慢慢隐于世间。
Thank you.
风声不能回，
Thank you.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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山。
Ah!
Thank you.
战皇之差，
一步一步寻找迷雾，躺在水中扬起舞，不知时间快慢为何物，对过去辜负。清晨漫步，不见归途，回过身后是干枯的湖。不知何时才能到。